在台北市产业发展局局长陈俊安与商圈代表及多位市议员共同主持下，2024天母啤酒节正式起跑。在天母出生长大的陈俊安表示，天母拥有迷人的异国风情及多元文化。近年魏全龙棒球队进驻天母棒球场后，更逐渐发展出棒球经济生态圈。因此北市府与天母商圈发展协会合作，在2022年推出天母啤酒节，2023年更有破纪录的23万人参与，也成为天母代表性活动之一。今年天母啤酒节活动则重新聚焦在啤酒与美食的结合，由邱宝郎与张秋勇两位名厨共同甄选出七家啤酒入菜的天母在地店家，更与22家特色店家合作推出啤酒搭餐，希望让国内外游客体验最道地的天母味。去年我们跟各国的代表处合作，我们让天母啤酒节正式的国际化，也突破了23万人次的这样子的一个人流量。那今年我们回归初心，我们希望找回属于天母人天母味。什么是天母味？天母人的味道，天母人的记忆。所以我们这一次也特别麻烦两位主厨，黄主厨和我们邱主厨，帮我们一起去选出七家啤酒入菜，22家啤酒搭菜的这样子的美食的飨宴。其中连续六年获得米其林推荐的金蓬莱尊古台菜，就以私房菜色特制啤酒鸭翅入选。业者也分享这道私房料理的制作方式。这次金蓬莱特别搭配这个这次商圈做这个啤酒节活动，那我们有记住两个比较特别的，就是说第一个我们自用私房菜，私房菜的我们有一个是卤鸭翅，那我们的端出这样的私房菜色，然后再加上我们自己手炒的一个麻辣酱，对，等于是外面完全是买不到的。那是针对这一次的啤酒节，然后再加上我们这次啤酒节里面的啤酒头的啤酒，一起去这边是精卤出来的鸭翅。那这个鸭翅呢，在现场它是可以吃冷卤味，然后也可以买回家当热卤味也可以。那这个东西等于是在啤酒节可以吃到这个独一无二，完全外面没有贩售。两位主厨也分享他们心目中的天母味。天母充满了多彩多元的一些资源在里面，像刚刚讲到特地比这个餐厅，或者是各式各样台菜啊、中式料理、印度料理、三球馆，但是我觉得总归一句，天母有一种凝聚的感觉，凝聚力。对，这就是我认为的天母味。天母味啊，就是像天母锅一样，它真的在天母地区啊，可以不管是吃喝玩乐，非常的方便。好，所以说这次活动呢，不管你要到天母是要吃中式料理、西式料理，或者是你要畅饮，我觉得天母是首选。除了啤酒加美食，2024天母啤酒节在7月20及7月21号两天，位于天母运动公园的主场活动更加精彩，包括12款特制精酿啤酒首度亮相，还有迷先生、宇宙人等人气歌手轮番上阵。主办单位更首度推出万能 KTV 活动，邀请民众到场把酒欢唱，进行 K 歌摇摆。今年除了有12家我们在地的精酿啤酒业者参与以外，我们的晚上的演唱会的活动，请到了时下大概年轻人都非常耳熟能详的林先生，好，然后还有宇宙人。那当然，今年我们还首创了一个万人 KTV 户外 KTV 的这样的活动，由 DJ 来放大家熟悉的流行金曲，让现场的民众可以一起来同享。活动期间，天母商圈100家特约店家也推出消费满额抽大奖活动，有双人冲绳来回机票等大奖。与活动吉祥物酵母菌拍照留言上传台北市商业处粉丝专页，还可以抽酵母菌周边商品。欢迎民众把握时间，这个夏天到天母体验微醺盛宴的冰凉魅力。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